质量之重，也是让人脱胎换骨。
早先拐了我的宝贝下界，又借大圣之力把我那后天大变成了销魂夺魄的邪宝，还化作我模样，假我之名诓来了许多旧仇，一心逞能报复。大豆皮，我早该猜到是你。<笑>恕罪，恕罪。哼，管你一次我信，管你两次猪都不信。<笑> 我也不信，谁知这孽畜胆子这么大！我本要亲自收他，不料两位施主先到，不能，你自是福大命大。而他年纪轻轻竟如此了得，这回或许没看错人。莫讲这些不帮衬的话，你那黄眉小儿失足淹死是小。 大师兄的东西若是丢了，再找寻起来就难了。你那九齿钉耙，且借我用用。